家好，我是小麦，今天带大家看一部火辣小保姆在主人家为所欲为的血腥电影《辣手保姆》。那是在一个美国的小镇上，我们的男主小正太是个怕打针怕蜘蛛的怂蛋，在学校也是被人欺负的对象，只有小萝莉一个好朋友。这天小萝莉就说了，你家保姆小姐姐前凸后翘，颜值爆表，夜里大家都睡着后肯定会放男友进来开车。小正太就想验证一波了，毕竟荷尔蒙爆棚的阶段，对啥事都充满了好奇之心。刚好这天父母两人外出，留下了小正太和保姆金发妹两人在家里开始了两人狂欢，又是陪唱又是陪跳，还陪游泳，还挺会玩。果然贫穷限制了我的想象力。到了夜里，金发妹给了小正太一杯酒，说喝了它会睡得更香。小伙子一听立马绷起了任督二脉，今夜注定是个不眠之夜啊。趁着金发妹不注意就把酒倒掉了，还装作很困的样子睡觉了。果然没过多久，小正太准备前去查探一下，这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，金发妹竟然喊来一堆小伙伴在家玩真心话大冒险。正当大家玩得正嗨的时候，金发妹被抽中了，和大家开始玩亲亲。一开始都还挺正常，大家都沉浸在刺激里不能自拔。突然金发妹拿着刀解决了眼镜哥，小伙伴们不但不惊慌，反而异常兴奋。我勒个去，什么情况这是？紧接着金发妹拿出了一本古老的书，说是献祭之血和纯洁之血见到书上后念咒语就能实现愿望。原来眼镜哥的血就是献祭之血，而小正太的血就是纯洁之血，吓得小正太屁都不敢放一个，泪流满面的爬到了自己的房间，报了警并假装睡觉。不一会儿大家来到了小正太的房间抽血，怕打针的小正太吓得愣死一声没吭。等大家离开房间后，小正太想用被子从窗户跳走，却不料因为突发低血糖被金发妹发现。醒来后的小正太已经被绑在了椅子上，大家准备质问小正太的时候，警察突然出现了。肌肉男一个射箭刺进了一名警察的眼里，警察估计是痛得失去了知觉，一枪打中了大波妹的胸部，真是太凶猛了，大波妹的胸直接泄气了。大家解决了警察后，正在商量如何处理，小正太趁机解开了绳子，一路跑进了自己的房间，小黑哥一路追，结果被小正太一推，踩到门口的玩具失足跌下了楼摔死。这不扯淡吗？一个小毛孩也能这么牛叉的吗？大家准备一起抓住他，小正太逃进房间后准备顺着窗户爬出去，这时候肌肉男出现抓住了床单，小正太顺势摔了下去，开始一路逃跑，还和大家玩起了捉迷藏。紧急时刻找到烟花和杀虫剂，直接爬进了地道里，准备躲在里面度过这个疯狂之夜。结果眼线姐找到了地道里，小正太暴露后用烟花射向眼线姐，关键时刻他逃了出去，还把地道出口封住，拿着杀虫剂对眼线姐一顿狂喷，杀虫剂遇到烟花立马爆炸了，当场炸死了眼线姐。肌肉男听到这么大动静，来到了现场，找到了小正太。为了逃过肌肉男的追捕，他爬到了树上，肌肉男通过麻绳很快也爬了上来。正当他抓住小正太时，脚下失足被绳子活活勒死了。逃过一劫的小正太跑进了小萝莉家躲了起来。这时金发妹拿着枪来到了小萝莉家寻找小正太，小正太为了不把小萝莉卷入其中，于是决定单独引开金发妹。这个决定博得了小萝莉的好感，一个吻很快燃起了小正太的斗志。小正太大喊引着金发妹回到了自己家中，用魔法书威胁金发妹，都死了这么多人了，要是书被毁掉的话全都得玩玩。小正太可不管这些，点燃了魔法书就逃跑了。金发妹这叫一个心痛啊，疯狂的金发妹拿着枕头想灭火。这时小正太偷了隔壁家的豪车来了波极限操作，直接撞死了金发妹。故事的最后，小正太成长成了男子汉，再也不是那个怂蛋了。请保姆开玩笑，这辈子都不可能再请保姆的啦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每个人的成长过程中或多或少都有各种障碍，只有当我们鼓起勇气勇敢面对障碍，才能战胜它。拜拜。